这敌人单纯好偏激恋爱脑，这是一局 G 港的航线，大猛男应该都会跳这里吧，但是咱不去咱怕死，咱们去那个超级棒的狗分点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先来野区随便搜点装备。然后赶紧去站点，没错，就是这里，往这一趴就无敌了，好吧？谁要是能发现我在这，我当场直播吃奥利给。该说不说的，就是有一丢丢无聊，找个人和我聊聊天吧，还是很无聊，先来抠会脚吧。2000 years later。元气什么二铁锤，快来救我，队友倒了喊我救他，你聋了吗，快来救我，你离我那么远，我怎么救你啊老铁，我真他妈服了，天天狗粪狗你妈呀，快来救老子一下，好家伙，技术不行，脾气可不小，我直接一口拒绝了他，救不了。说完这话我就后悔了，因为哎哥们哥们，我队友在歪城加油站狗粪了，他超级菜，这个头送给你们了。嗝屁了吧大菜帮，都成河了也堵不住你的嘴，真搞笑，傻子才会跑这么远来打我。接着我又抠了回另一边的脚，有车来了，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，完蛋，停在这了，不会吧，不会是刚刚那几个人吧，管他的，敌不动我不动，这是什么意思，知道我在这里、臭妹妹在哪儿呢，快点出来给你看看，还真是他们，竟然把我坐骑给我打炸了，你队友叫我们来杀你了啊！哇塞，我原本以为你是傻子，没想到你还真是个傻子，这么远都来追杀我。你别躲了，我已经看见你了，想炸我没门啊，原来在上面啊，快下来不然丢你来了啊！好家伙，手段竟如此残忍，看来我只能拿出我的绝活了。哎哎，别丢别丢别丢，我站着下来。原来真是个妹子啊，你给我过来，你为什么在这狗分啊，集美们记住，到了考验我们演技的时候了，我想上王牌，哥哥我玩了十几个赛季了都没上过王牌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那小哥哥可不可以放我进圈啊、别怕妹妹，妹子我们可舍不得淘汰。好家伙，果然是男人本色啊。那我们走了啊，非法组队会封号的。有缘决赛圈再见。拜拜。终于走了，两个呆子，要不是我几天不宜打架，我早给你俩送走了。万万没想到，我一不小心就狗到只剩三个人了。我愿意用我铁粉单身30年，换对面是两个人机。哇去，这是什么孽缘啊？剩下两个冤家。看样子他们在找最后一个敌人，如果正面和他们打，我一定会被按在地上锤，所以我有一个大胆的想法，小哥哥别打我，你出来不打你，接头成功，那我可出来了，灿烂的彩霞，呜哦呜哦，你想干嘛想干嘛，我不小心走火了，没事没事，我早看他不顺眼了，你看我可爱吗，不可爱。